在 MMA 红到发紫 UFC 风靡世界的今天啊，全世界的武术家汇聚一堂争夺荣誉，却唯独缺少中华武术的影子。再加上层出不穷的新闻，贾大师被打假者十秒 KO， 直接导致中国网民啊纷纷路转黑。有人嘲讽说啊，这就是一场骗局。中国功夫啊分两派，南派的祖师爷啊是金庸，北派的祖师爷呀、是单田芳。但也有人反驳说，今天中国人不能写诗，就能认为李白、杜甫不存在吗？这些事儿啊，我也一直很困惑呀。直到最近呢，我看了一本书，书中的世界以及书背后的故事啊，让我觉得很真实。这本书的作者呀，是北京西单一个看大门的老头，他呀叫李仲轩，曾经的江湖中人称二先生。而这一切要从119年前说起。1900年，八国联军进京，有人跑，有人帮，有人看热闹，还有人呢拿着单刀刺杀外敌，这个人叫李存义。这个事儿啊，在当时的武林引起了轰动。后来啊，李存义整合了形意拳和八卦拳，合并了北方武林，创立了中华武士会，奠定了民国武林的黄金时代。当时的武术被称为国术。李存义啊，有很多弟子，这其中有三个人呢，分别叫唐维禄、尚云祥和薛颠。而本书的作者李仲轩呀、先后接受了这三个人的亲传，被誉为中华武学最后一个高峰期的最后一位见证者。说了这么多，二先生描述的武林啊，究竟是啥样啊？先回答最关键的问题，传武到底能不能打呀？答案呢是能。传武有演法、练法和打法之分。演法啊就是套路，混江湖啊不是作死啊，武林人要吃饭呢，要养家呀。演法就是专门用来忽悠外行，忽悠那些达官显贵的套路表演。哎，目的啊就是看起来厉害唬人，这样啊才能讨个工作混口饭吃。练法啊是真功夫，但也绝不是独孤九剑这类的招式，而是一些控制身体啊使用巧劲的一些发力技巧。你比如说战场上刺刀护顶啊，谁退谁就死，怎么用腰腹的巧劲把自己的武器顶过去呢？这就是功夫。把力道变化训练成本能反应啊，这就是练。有的练还不行，最后一步啊是打，也就是实战。所以练武人说呀，上一次战场比十年功夫。这就是武术的本质啊，并没有那么多花里胡哨的。除了武术啊还有武林。那真正武林到底是啥样啊？二先生说，武林的核心利益是门派荣誉，武人的尊严取决于能否守住门派的尊严。当时啊，形意拳的门面是薛颠，门派外啊怕他如妖魔，门派内也是视他如天神一般。有人来挑战呢，薛颠不会轻易的出手，而是唐维禄先找到对方说呀，我师弟的功夫高我几倍呀，你能不能先打败我呀？然后啊，用最有气势的招式一招定胜负。这一切呀、都是为了捍卫门派荣誉。门派间呢，最重要的是师徒关系，师徒的关系啊，甚至强过父子。师父啊，承认徒弟会说，我的东西你身上有了，意思是说呀、你以后啊就可以代表我，代表咱们师门呢、出去战斗了。可是反过来呀、面对没有把握的战斗，徒弟们会隐瞒师承，不会损害师父的名誉，绝不会像今天的大师这样啊，还没打呢就叫嚣我是哪门哪派的，我师父是谁谁谁呀。你这样的话，你输了，你这门派直接就原地解散了。在武林中啊，成名靠的是毁掉别人的名气，也就是打赢他。这个过程啊，被形容为拿走别人几十年的名气。所以上门公开挑战呢，是最严重的、最重大的事件。双方都没有退路，都会全力以赴的战斗。如果是友好的切磋呢，叫做串东西。哎，不用真打，武术家一打手啊，就知道彼此的水平了。认输的会说自己晚了，哎，我晚了。归根到底啊，武术家也是一个职业，职业的背后啊，依然是人性，并不会出现超出普通人想象的神功啊，或者武林之类的呀。所以啊，等到时代发展，传统生存土壤的消失，今天的武术就只剩下了套路表演，传统武术的盛世啊，终于也消失了。所以这本书的名字就叫做《逝去的武林》。曾经的武林啊，逝去了。现在的世界赛场上却有越来越多的中国面孔。说实话，前段时间看到张伟丽登顶 UFC 啊，兴奋的我蹦起来，原地转了好几圈。真心的希望啊，未来能看到更多的中国面孔登顶格斗比赛的冠军。想必这些民国的武术家也会感到万分的欣慰吧。